不经意间，陌上春色一浓，最惹人注目是道路两边的垂柳，翠烟青龙，绿意盎然。抬眼望去，杨柳垂下似绸缎般柔软的枝条，点点鹅黄缀满枝头，絮风吹来，柳枝纤柔摆动，像婀娜起舞的豆蔻少女，用心采摘下第一抹新绿，悬挂于季节的窗，来装点今春诗行。当暖阳悄悄绽放于眼帘，便让每个不起眼的日子有了勃勃的生机，放飞希望的翅膀，让温暖的思绪绽放。在春天里最适合做梦，虽说爱到深处就是疼，我却偏爱这痛苦的快乐。当清风拂过岁月的珠帘，在这寂静的午夜拨响了空灵之音，传来悠悠一曲，委婉的韵律扣人心弦，犹如有谷之兰，天籁之声隐约着眉间初雪，以你着心上情怀。当优美音乐响起，爱的心泉也跟着流淌，此时此刻静静的遥思，暖暖的意念，将最美好的感觉深深的印记在心底。心里有的只是一行诗词里的婉约，一泓秋水里的深情，一场烟雨里的迷醉，一抹烟火里的清欢，和一段尘缘里的莫失莫忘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别忘了按赞哦。